为什么有这么大一口呀？小笨蛋有这么大一口呀？小笨蛋，有一半，拿过去。妈吃呀？妈吃，奶奶给你喂好了，做饭去了。好，好不好？好。去煮一下米饭。刚刚姥姥发消息说一会儿她接小冉放学回来，我就不用下去接小冉放学了。你吃好饭就更多。这个是我提前焯好水的猪脚，今天晚上来做一个红烧猪脚吃。锅里倒油，油热下猪脚。来个生抽、老抽、盐。然后小云，倒到我的古董高腰锅来。快点！去好了，弟弟来。爸爸带我好。认识什么？拿个管在咬啊！走。细菌。谢谢爸爸。这个是牛肉，再来给孩子们来做一个土豆牛肉。牛肉放一份。有事。土豆，我的土豆都2放的。来点盐，铺上腌好的牛肉。锅边倒入1碗清水，把盖子盖上。时间到了，来点三鲜鲜，再来点葱花。出锅，土豆牛肉，猪脚压好了，锅里放入蒜辣椒，放入压好的猪脚，来点色蟹丝，出锅之前撒上红烧猪脚。汉堡，你先走。你俩在干嘛呀？我们在开车。在开车呀？开车呀？要往这边走。走吧。对，走。小心哦。好。开始。我的车最快，加油，慢点加油。汉堡第3名。汉堡第2名，给你比赛。排队等一下，你给爸爸做好准备先啊。来，1，还没有开始。2.1。小家伙玩车子玩得好开心呀！这个是我焯过水的莲藕丁，然后这是一包外婆菜，再来炒一个外婆菜炒莲藕丁。牛肉下蒜，再红辣椒，焯过水的莲藕丁，盐、生抽、三鲜鲜，放入外婆菜，再来一点蚝油，出锅。外婆菜炒莲藕丁。放到菜板上面，清炒菠菜。吃饭喽！快来吧！好。今天的晚饭。妈妈给我多少点牛肉？少嘞，多一点啊。我要长肉肉，还要长高高。好好吃。这个是菠菜，太搞笑了，都维生素。哪个？爸爸夹啊，别急。你要哪个？要芹菜菠呀菜？对，爸爸你剪一下。对，放起，剪一下。我们剪一下。哎，妈妈，这什么？牛肉吗？是不是牛肉？等一下。是我吗？好，妈妈帮你。我来，交给我了。好的。来，给你。
谢谢爸妈。不客气。谢谢爸妈，谢谢妈妈。好吃吗？可对，帮你夹什么？请剪一下。饭也要吃哟，不能光吃菜。好。对，要一口菜一口饭。这是什么呀？土豆是不是？给妈妈呀。不用倒。给我呀，宝宝吃，汉堡吃，你吃。对，用勺子舀着吃。慢点。哎，好像别浪。妈妈做完了。真棒，好快啊，姐姐今天。你还没有，加油！加油！对，姐姐第1名。再感谢你完了。还没有，加油！这发球还要再等着。小黄猫，我都加了好多饭什么的。